五一假期必须要到甘肃临夏吃一顿手臂长的极品手抓，这一口啊，我可真是想死了。普通部位55块钱一斤，精品肋条70块钱一斤，这家一天卖60只，感受羊在嘴巴中啊跳跃的快感，再配上这红彤彤的河州干炒，真是一口啊那那的无赌毒。很多人说西北的荒漠种不出玫瑰，甘肃临夏第一个表示不服。大家好，我是遍全国的广东仔大眼，今天我要吃到甘肃临夏啦！临夏的朋友们，临夏的手抓，想死你们啦！这次重访临夏拍摄的第一件事啊，就是拍花花吃手抓。我要向那些说西北的荒漠种不出玫瑰的人证明，在甘肃临夏也能绽放出无数高品质玫瑰的光彩。现在先带你看临夏花卉艺术中心，这里所有的花几乎都是在临夏本地种植的，这里的人气可真是旺，鲜花真是可以给人带来满满的幸福感。这里的花真是琳琅满目，很多叫不出名字，带你看一些特别的品种，这些马卡龙颜色甚至荧光色的蝴蝶兰，我本来以为这是假花，我还纳闷了，心里想着这么大的花卉艺术中心还拿假花来充数，但没想到这居然是货真价实的真花。我走南闯北，第一次看见，为了确认，我还用手去摸了下，是真花的水润感和温度。所以你说临夏神不神奇？在这里真的是可以遨游花的海洋。临夏这片土地绽放出的色彩，每个人都为之陶醉。花卉艺术中心还特意安排了一些花仙子在花中起舞。中国风的美和鲜花永远都是神仙组合。那么这里的花可以买吗？当然可以，而且不少是白菜价，像这些花都是1块钱一支。临夏玫瑰超级工厂里产出的玫瑰应该是全场卖的最好的，3块5一支，2支送1支。而且这里还有一些花卉主题的美食，真是美到我不忍心去开吃，但味道还是不错。如果你想感受从花种子到开花的全过程，你也可以带一些这种种植类的文创产品，应该会是一种解压的方式。而且这里满100可以解锁新的彩蛋。美女，100块钱有多少只？100块钱35只，然后我们搞活动，100块钱45只。那就帮我挑100块钱，所有的颜色都需要。哈哈哈哈！我们第一次这么买花这么爽的。买完花有小姐姐可以免费帮你包花，漂亮极了！好，哇塞！呼呼，这就是我今天是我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真的很浪漫哦！满100块就可以坐上这个观光车兜兜风，去参观就在花卉艺术中心旁边的玫瑰工厂内部，去感受在西北大地如何种出玫瑰的。这可不是一般的工厂，这是中国玫瑰超级工厂。这里有10个品种玫瑰，总共150万株，每年产出鲜切玫瑰7000万只，每天产出20万只，产值达到1.96亿元，大量供货国内外。所以西北真的是你传统印象中那样吗？也非常感谢甘肃临夏市文旅局邀请，让我给大家讲述西北甘肃临夏也能种出玫瑰的故事。哎呀，咱们又看到咱们老朋友了，也非常感谢咱们的马总带我参观了这么哇塞的花卉艺术中心。我还有一份小礼物要送给你哦，真的吗？欢迎大雁老师又到我们临夏来做宣传，感谢将一份这个永生花送给你，这是我们公司自己做的，真花做的。对，整个花也是栩栩如生，真是象征着生命啊，朋友们！哇，给力！那就期待咱们下次再见。好的，OK，好的，好，下次见，好，拜拜。朋友们，是不是超级浪漫？我自己都逛得小鹿乱撞。哎，朋友们，那咱现在开车去吧，我的羊在等着我呢，走吧。好，朋友们，那咱今天直接叫马城虎手抓。哇塞，好多人呢，朋友们。你好。稍等一下就有桌子了。可以，大家都说咱这个特别好吃。好的。哇，刚煮好的手抓，朋友们，开切。咱们现在的手抓是多少钱一斤啊？现在是55一斤。哦，这么划算的，55一斤啊！哇塞！哦呦，哎呦，可以，漂亮，就是这种熟悉的感觉，这种熟悉的香味。哦，这就是肋条，血。肋条也是55吗？肋条70一斤。肋条70，普通的55，这就是咱们临夏吃肉的这种快感。
是太美了。太美了，太绝了！这一盆有几只羊？这一盘有8只羊，8只羊，对就是这么豪横，一天能切多少只羊？60只羊。这两天的生意是60只。哇塞，太绝了！哎，会吃了吗？吃的那种。我的高手的感觉，你看，就这么就进来了。这是牛肉，哇，肥瘦相间。合州老炒开始爆炒。哦哟，给力！哇塞！这个是水粉哈。哦哟，加点汤进来，面片加进来。哦哟，漂亮！继续加入咱们这个，哦哟，刚刚炒的这个料。哇塞，可以，太给力了，绝！先不要完成。这个就是干炒。哇塞，你看，不断的去颠呐。哦哟，太棒了吧！你看，谁能抵挡得住这个诱惑，朋友们？哇塞，一锅就是10几碗，哇，争分夺秒，朋友们，上菜！哎呦，好，给力！哇，人还这么多！哇塞，你看，现在已经是几点了？现在已经是1点半了。1点半，咱们这生意真好哎！可以，这就是1斤哦。哎呦妈呀，这一条，哇，你看，这就是我的极品手抓，跟我的手掌对比，71斤，我这里点了1斤，朋友们。哦哟，哇塞，再把咱们的洋葱配起来，来吧，朋友们，控制不住了，先搞起来。哇，这就是我非常喜欢的宁夏手抓的口感。嚼起来它是弹的。其实在甘肃很多地方，它的手抓它的这种风格也是不太一样。你比如说像兰州手抓，它口感就会偏软一点；像宁夏手抓呢，它的口感就会偏有嚼劲一点，嚼起来它是弹弹的。而其实哪种手抓口感好呢？其实各有千秋。有些人喜欢入口即化，比较软的，吸进去的；像我呢，比较喜欢有嚼劲的，就嚼起来咔哧咔哧的，觉得太棒了。特别的鲜，一点膻味都没有。我每次拍咱们甘肃手抓，很多朋友们都会问说这个肉膻不膻？南方人能不能吃？我跟你说，甘肃的羊就是从小飞过离骚，它没有一点的膻味，也是没有骚味，一定要配上洋葱。这块肉即使是纯瘦的，但它也是弹的。其实这个肉不用蘸任何东西，因为它在煮的时候，可能那个汤的咸度是比较高的，所以咸味已经渗透到肉里面去了。昨天从陇南开车过来500多公里，但是吃到这口，释怀了。你看这肉质感，一层肥一层肉，再夹杂一层筋，羊又在嘴巴中奔跑了。真的在宁夏就可以享受把羊肉当做零食的快乐。真的，这个就这么单纯吃就最好吃。哇，太爽了！咱现在赶紧把这个老炒也尝一下。哇塞，这个色泽，这个呢叫做合州干炒。正常情况下都是边吃这个边吃手抓，但咱之前速度太快了。里面是放的牛肉。它牛肉炒的也很弹哎，虽然看起来特别红，但我跟你说不辣，很有食欲哦。这个油香味也很浓哎，大家肯定会有点疑问说，这个不就是炒面片吗？味道上还是有区别，并且它里面还加了这个水粉，这个水粉呢是用当地的蚕豆和豌豆去制作的，所以它的口感就是它跟你吃的那些洋芋粉完全不一样，并且他们家的那个面片也是比较薄，所以滋味相当浓郁，很有锅气。最后再刮个盖碗，磨刀霍霍像牛羊啊！那的无嘟嘟，太棒了！好朋友们，今日花费87，我觉得这一条简直是吃得太爽了，又唤起了我这种野兽般的欲望。那么这家推荐指数呢，9.6分，有机会你们一定要亲自过来宁夏旅游，
来吃宁夏美食。好，朋友们，那今天就先这样了，咱明天见，拜拜。